哦，今天妍妍开床了。按一下，按一下哦，坐好，坐好哦，要走了。然后不是你说等天气凉快带妍妍去玩吗？今天不是这吗？那走，今天带你和圆圆去看一下那个荷花好了没有啊？天气热了，我们带他出去玩太晒了。像今天还好，今天外面就比较凉快的，比屋里面就凉快。今天凉快多了。我看不是洋洋想出去转，是你想出去转了啊。知道就好。那你晾完衣服我们就去啊。好。今天这么凉快的，走，带你去逛一下啊。你说好的。今天外面凉快的，出庄不热的。今天感觉要下雨了，你带伞没有？带了，后备箱带了。出庄了，今天出庄开心吗？话都不说了，不笑了。你个腿还翘起来，我个天呀！哎呀呀，真的很好。过，给点水。你要不要？给你也给一个。现在。啊，你好的很，还要不我抱你一下，还要不抱你啊，抱车上。他说我们俩喝不给他喝，他不高兴的。之前不是答应你说等你生完宝宝之后再带你去坐那个小船吗？我们一家3口去坐那个小船，走。你看一来到这里，他就眼睛在那往那看，想坐了啊。坐不坐？一个爸爸笑一个。今天怎么出来了不高兴了啊？上哪去了啊，杨仔？在外面了，又撞了。他今天应该来的时候刚睡醒，感觉怎么不高兴的？走，哔哔哔哔。哦，今天妍妍开床了。按一下，按一下哦，坐好，坐好哦，要走了。今天凉快的哦，今天太阳呢出来